兄弟姊妹，愿主赐恩祝福你及我平安。今日咱要看约翰福音第十二章一节到八节。对人讲，若我罪六章六二章，咱的主耶稣去伯大尼。伫伯大尼有一个家，真正欢迎主。所以主常常去迄个家，主来伫咱的家做主，咱的家就有平安，家好万事兴。所以呢，伫遮有大姊叫做马大，第二个叫做玛利亚，小弟叫做拉撒路。耶稣甲十二学生教的时阵，佫有真侪人也来这个所在。圣经教咱讲，马大侍奉啊，这是无容易的工作嘛。彼此乎十三人之啊，十六，佫有真侪朋友，无容易的。但是伊愿意来侍奉咱的主，这真正重要的。第二，咱看到。拉撒路，咱知影，伫约翰十一章记载，拉撒路死了，埋葬了四日，咱的主耶稣叫伊对死个复活，但是呢，今日伊坐伫桌顶边伫吃，这个就是一个极好的见证啊！因真侪人要来看，就是看这个拉撒路。死人对这个话，所以现在拉撒路坐掉是虽然无讲话，伊的性命就是为主做美好的见证。第三位就是玛利亚，这个玛利亚真正敬畏爱咱的主上帝啊！每一摆主教到因的家的时阵啊，玛利亚就坐伫耶稣的脚前。听伊讲道理，敬拜伊，侍奉伊，哇，这是真正需要的。所以伫这十二章第三节，甲咱讲什么呢？玛利亚求一班真正贵的香水啊，来膏咱的主耶稣的脚。咱知影以色列人的太风俗啊，就是。人客来的时阵，柏林、罗仔、洗人客的脚，用油抹伊的头。但是今日呢，玛利亚，我用香油啊，价值的香油啊，倒开抹咱的主耶稣的脚。不但安尼款呢，用伊的头毛啊来擦打主耶稣的脚。这就是跟咱讲起，玛利亚十分十意三安一心一意侍奉咱的主，爱咱的主。伊知影，加无偌几日，咱的主就要去十字架了。所以呢，伊安尼款就是来甲主讲，我相信你，我知影，加无偌久，你要为阮的罪死了。但是伫遐呢，阁有一位学生啊，就急急念念，哀怨啊，讲啊，这个玛利亚怕酸啊，这个香油啊、香水啊，会使卖偌侪镭呢？侪镭啊，会使送哦，帮助上乡的人。兄弟姊妹，这个就是怨恨的心嘛。因为这个犹大啊，虽然跟地主啊三年半了，听到耶稣讲道理，看到耶稣行神迹奇事，和市民人看见，泰国人以后啊，比人得到以后，下面人会做种种的神迹奇事，但是呢，伊的心内佫无相信主。伊唔捌一摆称呼耶稣是主啊！
伊就人圣经耶稣是先生啊，拉比啊，无讲你是我的主啊。所以讲这句话呢，不是关心着在上向人，伊是关心伊家己的 bag 啊，伊带一个 bag 啊，一个背包啊，大大的背包啊。人奉献的时阵就放伊个背包，但是圣经甲咱讲，真常啊，伊将伊个手放伫个背包内边，扣镭去家己用啊，就是讲得罪了上帝啊，得罪了主咱的主。第七节，咱看见咱的主耶稣保护啊，徛伫玛利亚一边讲啊，讲什么呢？讲啊，这个姊妹是因为牺牲爱我，伊将这个香水送给我。兄弟姊妹，咱就要知影吼，无论咱的奉献是偌贵大的，上帝知影；，或是咱的奉献是最小的，上帝也接受。最少有心奉献的，上帝就接受。所以主耶稣来保护啊，来保护玛利亚，对啊，这个犹大讲，孝敬人，你常常都有的，真侪孝敬人，但是我呢，无永远是恁的中，在恁的中间，因为我加无几日就要回天家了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看见哦，咱就要带第好的礼物。来奉献的主耶稣基督，伊就要接受咱的奉献啊！所以兄弟姊妹哦，咱知影啊，这个犹大啊，无偌久呢，就卖杀咱的主耶稣30块银啊！贪心啊，贪心啊，贪爱钱啊！后来怎样呢？伊知影伊得罪了主。啊，就去将这个家己去自杀，吊死了。兄弟姊妹，咱看见吼，当咱要爱主的时阵啊，咱就袂使贪心，咱就要牺牲啊，将咱最好的给主，最好的时间，最好的天才，最好的奉献，献祭给咱的主耶稣，咱的主就要接受了。看到这个玛利亚，哇！伊是一位真正真正牺牲啊，爱主教导的，愿主施恩祝福你甲我。我知影哦，伫韩国有一个牧师，伊要起礼拜堂的时阵，迄时无真侪人来信主，欠债几十人尔。所以伊就报告讲哦，咱要来收奉献哦，因为咱要起一间新的礼拜堂，所以呢，大家人就奉献来。有一个阿嬷，你知影伊求什么无？伊求伊碗，甲一双刀啊，啊就来讲牧师啊，我将这个奉献哦，主上帝。伊个牧师讲阿嬷。我袂使接受你的奉献，因为你需要碗，你需要刀，你若奉献碗甲刀，你要怎样食饭咧？你要怎样过生活咧？这个阿妈讲牧师，你莫烦恼，我会使用 plastic， 还是用纸来倒饭，用手来食就够了。哇！牧师听了真正感动啊！所以后来牧师叫这个碗甲一双刀起来，讲兄弟姊妹，你看到无？这个阿嬷牺牲啊，最小的这个碗一双刀呢，伊无累，这就是最宝贝的礼物，要献给主。恁是什么人？要进前来买一双，我这个碗一双刀吗？兄弟姊妹，我跟你讲，有一个做生意人啊。我听到这个事，看到这个阿嬷安尼大牺牲啊，就进前来讲牧师啊，我买这个碗，买这双刀，所以奉献啊，美金啊，10000啊，10000的美金啊，来买这个碗，
每次上到后来呢，这个牧师啊，因就建立一间新的礼拜堂了。因为这个阿妈的牺牲的奉献，上帝接纳，上帝感动城里人来奉献，起这个新的礼拜堂。愿主帮助你及我。咱的主耶稣会配得咱的牺牲，因为啊，伊头先牺牲伊的性命，予你及我。头先我讲了，过几日耶稣就要去十字架受钉死，为罪人死，因为伊要予人看见上帝的慈爱，甲上帝里面叫相信伊的人，唔免沉沦啊，反倒当永生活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就要受上马太、苏红酒，受上拉萨罗，为主我新的生命，受上玛利亚，将伊的奉献啊，最宝贝奉献啊，香油啊、香水啊，献予咱的主耶稣，神迹就发生了。所以愿主赐恩祝福咱。兄弟姊妹，咱知影即摆咱的长人的聚会哦，坐到真满了。逐个礼拜日，哇，我看到真多真多兄弟姊妹来做礼拜。我也劝恁，现在无 COVID 了哦，即个病毒过了，恁会惊？少年的，恁莫伫那厝了，就要转来敬拜咱的主。好，咱的礼拜堂坐个满满满，安尼看着大上帝圣灵运行咱的教会啊，真侪人就要来信主，英文的聚会也要满了，所以咱为主来感谢感谢伊。兄弟姊妹，咱来祈祷哦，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六日前阮的主耶稣伫这个律法罪。来到马伯达尼的家，祝福马大、拉撒罗、玛利亚，因为这家三个人拢爱你、侍奉你、为你牺牲，祝你赐恩特别祝福因，请主来阮的家做阮的主，也请主来阮的礼拜堂做阮的礼拜堂的头。我的礼拜堂的主，让我的教会兴旺起来。我为着我的兄弟、我的姊妹来祈祷。我知影，大家兄弟姊妹，因爱你，因爱礼拜堂，因有奉献，多少因拢有奉献。无论因奉献偌多、偌少，天父上帝，你无欠欠因，你欲少数。祝福因满满满，予我的兄弟姊妹平平安安，身体健康。伫这个时阵，无论因的家庭有甚物需要，愿主赦赎因的家庭的需要。兄弟姊妹有病痛的，你医好因人；兄弟姊妹有痛苦的、有困难的，主上帝你啊，按手的每一位。予因得到医治，愿主赐恩祝福阮的教会，予阮的教会经验到奉献，看过愈多的人无相信你的人悔改，离开偶像来认拜真我的上帝。主上帝，你听阮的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祷感恩，阿门。